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每年一到这个时候，就是感冒、咳嗽的高发季，特别是家里的老人或孩子，是重点的保护对象，因为他们的抵抗力是比较弱的，稍不留神就中招。前几天总是被婆婆的咳嗽声给吵醒，正进入梦乡的时候，就听到她咳嗽的声音。听到婆婆咳得实在是难受，我就赶紧爬起来。记得我们小时候每次咳嗽，妈妈都会用橙子这样煮着吃，吃完之后呢，嗓子立马就舒服啦。第二天早上痰也咳出来啦，刚好家里有橙子，我就赶紧做给婆婆吃。没想到婆婆吃完竟然安静地睡了一个晚上。第二天起来，她跟我说你这个方法真的是太管用了。她说终于睡了一个舒服的觉。这个季节的橙子虽然不太好吃，带有酸味，但是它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胡萝卜素和钙、钾等微量元素。适当的吃一些橙子，能够生津止咳，提高身体免疫力。橙子搭配它们几种食材一起煮一煮，称得上是止咳第一名，能够很快速的缓解嗓子不舒服，像吞刀子一样，或者是有痰咳不出，而且煮出来也酸酸甜甜，小孩都特别的爱喝。橙子这样吃不仅可以止咳化痰，而且它还是一个开胃的神器。不管是老人孩子积食啦，或者是食欲不振，都可以试试这个方法。热腾腾的橙子水，天然的果酸能够促进胃酸分泌，让我们的胃口大开，食欲大好，还能够降低体内胆固醇和脂类物质吸附被排出体外哦，能起到很好的降脂和清肠的作用。橙子呢，我们是不需要去皮的，用食盐将它搓洗干净，切成像这样比较厚的片，然后把里面的籽给它去除干净，像这样就可以啦。这个叶子有的话也尽量不要把它丢弃啦。橙子叶它是有一定的药用价值的哟，清洗干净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呢，准备一小块的紫皮洋葱。平时很多人都特别喜欢吃洋葱，香甜又多汁，不管是用来炒着吃，或者是做凉拌菜，它都是一个重要的角色。殊不知洋葱它还是一个重要的中药材。洋葱含有丰富的抗氧化剂胡皮素和类黄酮素，具有非常好的抗发炎和降血压的作用，尤其是对于风寒感冒或者是咳嗽有痰，用它来煮水喝，能够帮助你快速的去痰和止咳。在韩国就很流行洋葱煮苹果，被认为洋葱具有很好的抗发炎、调节免疫力、对抗支气管炎和哮喘、咳嗽、过敏性鼻炎等等都有一定的益处。前段时间单位的一位女同事，她说喉咙一直痒痒的，总是想咳又咳不出来。我告诉她用洋葱这样吃，建议她睡前喝。第二天早上来上班的时候，她就特别高兴地告诉我，她的咳嗽症状已经减轻了许多。洋葱一次不需要太多，只需要1/4个就够啦。将它切成块状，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小块的生姜。注意，生姜不用去皮的，只需要把表面的泥土清洗干净就可以啦。生姜在我们的厨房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殊不知它还能够帮助我们预防感冒和缓解感冒、流鼻涕等作用。如果家里的老人或者是孩子感冒或者流鼻涕还打喷嚏的话，那么生姜就特别的管用啦。生姜有很好的解表散寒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等作用。当外邪刚刚侵入身体的时候，
用生姜来煮水喝，就能够很好的为我们的身体起到防护的作用。中医也认为生姜味道很辛辣，但是它的性是温的，感冒时、咳嗽时吃上一些生姜，能帮助我们身体发汗驱寒，起到防御以及缓解的作用。如果是冬天经常手脚冰凉的人，吃一些生姜能够促进血液循环，从头暖到脚，特别适合女性朋友吃，轻则有效哦。生姜我们一次切个5-6片就够了，不需要太多。接下来再准备适量的甘草，大约5克左右。甘草它不仅是中药材，具有很好的清热和解毒作用，能够清除体内的热毒，对于感冒和咳嗽有缓解的作用。特别是在现在这个天气慢慢回温，容易上火、口干舌燥，如果每天喝水的时候杯子里放上1小块的甘草，泡着水喝，有效的降低心火，还能帮助排出体内的毒素和垃圾。最重要的是，它还能够化痰和止咳，因为甘草含有较多的甘草酸成分，能够达到润肺和止咳的作用，对于支气管炎、哮喘等疾病引起的咳嗽、咳痰、喉咙干痒都有缓解的效果，对于咽干、疼痛都能起到很好的润喉利阴的效果。甘草我们将它掰小块一些，这样更方便它的营养物质完全的释放出来。最后加入5克的枸杞。枸杞它是一种常见的滋补养生食材，在《本草纲目》中有记载，枸杞补肾生津，养肝明目，润肺止咳，补血安神。可见枸杞它的营养功效都是非常广泛的。枸杞虽然它的养生效果非常的广泛，但是建议大家也不要大量去食用，每次大约5至8克左右就可以了哟。吃之前尽量用清水洗一下，因为枸杞在晾晒的过程中，表面可能沾染一些灰尘，这样轻轻的淘洗一下就可以啦，然后控水给它捞出，直接给它倒入锅中，接着再把其他的食材全部一起给它倒进来，然后加入适量的冰糖。冰糖不仅能调味，它还能够起到一定的滋润效果。接下来再加入大约2碗左右的清水，扣上盖子，给它煮10分钟左右就可以啦，不需要煮太久哦。10分钟后打开盖子，一股浓浓的橙子香味和洋葱的香味扑鼻而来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关火啦。我们只需要喝里面的汤汁，这些橙子能吃果肉的话也是可以吃的。如果你或你的家人正在受咳嗽的折磨的话，不妨试试这个方法，而且它是没有任何的副作用，还能达到一定的养肺和润肺的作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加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